这就是被娇生惯养出来的鸟。饿了的时候，它以为只需要张大嘴巴，虫子就会主动的进它嘴里。难道事实真的是如此吗？其实这只鸟是一只幼鸟，它刚出生也不算很久，现在根本还不会主动去啄食东西，最少还要半个月它才能主动的去啄食其他的食物。就像我们人类刚出生的小孩，就算你帮他眼前放了食物，他也不会主动去吃，自己饿了就会不停的大哭，等着自己的父母过来给他喂食。这只鸟儿张着嘴的环节，就相当于刚出生的小孩只会吸奶瓶一样。谁都知道独立自强非常的重要，但也得让小鸟长到适当的年龄才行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有没有特别懒的人？还不如这只鸟，它连嘴都懒得张。